家好，今天我们要来看看怎么做整十的整十倍计算呢？你知道十元的二十倍会是多少元吗？十元的十倍有十个十，十元的二十倍就有二十个十。我知道怎么列式，十元的二十倍我们可以列式为十乘以二十。用直式来算算看，记得要对齐个位数、十位数和百位数哦。十元的二十倍是十乘以二个十，是二十个十。我们将二记在百位，将零记在十位上，个位写上零，表示有二十个十，也就是两百。所以十乘以二十等于两百，十元的二十倍是两百元。各位小朋友，让我们再做一题练习看看吧。我最会列式了，让我来。一盒小番茄有五十颗，三十盒小番茄有几颗呢？我们可以列式为五十乘以三十。没错，那你会用直式来计算吗？写成直式的时候，每个位数都要记得对齐哦。五十的三十倍是五十乘以三个十，五十乘以三等于一百五十，是一百五十个十。我们将一记在千位，将五记在百位，将零记在十位上，个位写上零，表示有一百五十个十，也就是一千五百。狐狸猫说得很好，所以五十乘以三十等于一千五百，总共有一千五百颗小番茄。你们都学会了吗？要记得多多练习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